按一下跟着球哦。OK， 好，跟着球哦。对，尽量跟着球，然后拍到球，不要自己看太入迷了。你只能看这个，你不能看场上。为什么？要不然你会忘记。不会。不要失误啊！好跑！他妈的！因为对前面就有一只啊。还犹豫。防守的时候，走。回反快！这个时候，这应该是吴家的失误。都是被打，然后你一直喊外面有人，你喊没有用，一到话。干，2球没有抄到。我跟你说，你要绕到这外面，这样子做顶耐，这样做顶耐，你是这一个，然后校东是这一个，你要绕到这边做顶耐，然后他这样出去的时候，你才走，你才可以在外面对，因为来先刚谁过来了嘛，你就要上来一点，就是你还到他球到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加，就会这样。刚刚很多都是这样，你加球到，我想看，没了，然后歪我们没了。不然就是等他到的时候你才上去就贴了，懂意思吗？所以你要看，你后来都站在这里面，然后很多外面有人，外面有人没有用啊！你要看球，因为你这样子，那他也不可能这样子直接插进来，懂我意思吗？你这样2只跑，但是他传过去的时候，你才走进去，不会说你在他这样跑过去，你一走进去，而且他没有那么大的力，所以你一定要绕到这边来。刚刚那个对之后，我会说，我靠，贴了。然后你不要放他，底下沟通一下嘛。不要让他傻眼。对，然后他切后，我再帮你打，他们才不会碰。黄龙，只要叫后面的要上，就是一排要跟一排啊，打外面。哎呀！错，你看外面倒一倒就可以上。我入广科了吗？你就上来帮忙打。他说要打4号。这样你不要打这个。他说他要打4号。没有，他刚刚那个他帮他打。快人！来上去，如果要打外面，可以再上来一点，这样。来哦，就说如果你不要打外面，好球。提前第一个要上场，要拯救。我刚打4号，当一个新的。啊，现在请你跟他沟通，就是因为阵型关系。对，因为主要是防守啊，那个落边要突出来。跟我讲哎，算了，决定你不是打外面的吗？你为什么要一直去上中？哦，没有，我刚跟狗一样。哦，不爱走这种。不会，就是因为每次就传出去，可是传位就没关系啊。所以你可能还是要学校怎么打网。是啊。去吧。给他开后点。刚刚就变成说3个在里面，2个在外面这样。接应啊！出去了，出去了。哎，犯规。好久，犯规。哎，他被包了，每个人站在那边看，去接应他。哎，你不要运2下要收球啦，收球被包啊。你家怎么站出来？你家不要分秀。会吗？哎，后面那个要看呐。Remember you are Rukawa。干！烂哦！好废哦！好烂哦！没看到的。拍下来了。你有拍下来吗？帅！哎，刘一姐，你以后不会被呛了，因为刚刚有个人把球霸包。狗你可以带啊，笨狗！而且还被录下来。啊，录影存证了！哇塞！哎，你们2个怎么贴那么近啊？对。干！哎，外面的拉拍，靠你好不好？你都挤在一起怎么传到？现在打里面。真的挡到。裁判手了，裁判手住了。哎，红印打里面进去一点。哇，无限开我球，好球！企鹅，哎呀！嘉浩，不是跳2次啊，哥。这也太好笑了吧？谁会跳2次？压助攻，手势不会讲。累，变一点。哎，走！他们想要入境。哎，他走，对他推走步。他刚上去
走步就没有火锅了。加好防守都要看，拉开，上一点，拉上来一点。拱你下去，秀，打位，流川枫，笑死我了，流川狗。自己走，手打开呀！后卫不要帮那么多。他说他想打，耶，这肩膀我们都不能打。那我球衣怎么办？你今天不打了？开位啊！哎，没有开玩笑的，球衣借我吧。对啊，那怎么办？对，你里面还有一件呢，你借我。我跟他一样大件。没关系，可以的。借穿而已。我里面穿一件啊。哎，回来！我等下你为他穿一件。我干，你居然穿李佳宁的战袍！哎，中防守要顾啊，上面有时候你要多两个，不要帮那么多。现在还有路吗？你在干嘛？不要挤好不好？然后上面一节讲到第三，上面倒球上来，加油！对方那么高，知道卡位啊？对啊，扣就挺好。刚刚叫你打里面。别录影。这个基本的东西嘛。对啊。1、2、3，进去！他如果我带屁！那我就在那边笑。可不可以换一下？你拉出来算了算了，来一圈，完圈，换你。对，被换下来空位都要拿来录影。等下笑什么？上去！教练不是上去。好球，没关系，好球。哎，回防了！教练不跑！回防了！你到。篮板啊！很好。如果有球先走。如果球员打完就输了。我看。啊，好可怜啊！不要掉球了。这就跟吊球一样。那如果还是我们的球，没有，就是没有球员转换。我们输。我们领先哦。对啊，我们领先。没跌给我。卡位。冲了春风！我操！我们还是赢2分吧。你家稳罚。被我弟挡下来了。蓝风。流川枫，我操！面包，空框。面包。你怎么靠北啊？帅啊 ！Elbow，好球！被击到了呢。是累积的。要涂哦！不要下，容易被推啊！我刚才想说奇怪他们不是。
找不到这边。你这样用脚防啊，不要用手。哎，机械示范啊！冲了他们！哎，快回防，快回防！加把，加把！我操！瞬间。看你要拿我失误。你先拿到，你先拿到再掉，超绝加失误。这是失误吗？超节加失误。对啊。曹威，篮板。三分不进。回来，要停哦。要停吗？怎么停？按哪一个停？按哪一个停？按哪一个是停？我不知道。朱令，这样跟我失误，操你妈的！按哪个是停？谁叫我？按哪个是停？我干你好。